touch my skin. Am I real? 'Cause I felt something leave from within. I feel empty. Have I got nothing left to give? Am I living? 'Cause I only felt alive. 这里也是一个苏宁的三黑。 名字也太复杂了，简直。<咳> R W 这个上单也是疯狂示爱，对吧 ？I love 读音机，这怕不是正在搞基吧？哎，这里看一下第三段 Q 技能没有拍到，第三段 Q 技能拍到的话，估计差不多能杀。这里两个人拼得非常凶，打出了铁男的一个闪现。 两段拍，第三段，直接拍到这里，酒桶还撑了一个助攻，这酒桶是咋撑的助攻的 ？Q 这个是真的，还没官宣新制度名，那就苏宁四黑，那不就是三轮车了？那个 ID 主要就是给烧粉留的吗？啊，应该是。 是不是怕被人家抢注了，对吧？有那些爱搞事情的玩家抢注一下这个 ID。 你看一下这一波对拼，双方已经打了飞升极限，差一个平，被这个 WGN 烫死了。 剑魔这边过来想要帮忙掩护一下，咦，这个剑魔伤害有点高啊！这一个一技能失误了，不过问题不大，一个平 A，K 个头，互相耗一下血量。泰坦这边一勾勾到了女坦，这里奥拉夫赶了过来，这个卢锡安直接往上滑，一个圣枪洗脸，先射掉了女坦，这里治疗塔一口。 那这个这一波打完的话，是一个就女坦一个人换掉对面的辅助加打野两个人。酒桶这里的话，再拿一条小龙。瑞兹这边传送过来，感觉传送了呀，被 W 拉到了，继续追着 A， 瑞兹这里伤害也是非常的高，还差一刀，直接一个 Q 技能，哦，一波双杀。 啊，瑞兹这边有点伤啊，刚，对吧？这里传送了一波，奥拉夫这边赶过来，这里的话应该是看一下能不能打吧。一个 Q 技能，奥拉夫直接开启大招，哇，反杀了，这！我刚才还以为这剑魔走不了呢，然，其实并不然，对吧？这里一个一闪，一个大招，烧分这酒桶。
这里好像是剑魔过来干扰了一下这个奥拉夫这个先锋没有打掉，这里被点了进去，也看一下这里被拍了一锤80，哇，这铁男伤害有点高，直接一扔过墙啊，这里是闪现过墙，先拉开等下一波，这里开启大灭要追 QA 回血，大灭大招状态回血非常的高，这个铁男应该是打不过了，再 A 一刀，再 E 过来，再 E 刀，又一波单杀，也是赶了过来一个苍穹之月，继续闪现锤了回来，然后这个剑魔赶到两下就拍死了，伤害非常的高，这一波黄城 PK 瑞兹赶了过来，出来之后应该是要被这里一锤二吗，第三段 Q 被禁锢住了，往后拉一下，一锤二一打也打不过，这里队友也是赶了过来，这里三分三，男子方这边血量稍微有点低了，铁男这边收获一波 double kill， 再收掉一个辅助人头，鱼仙这边一个升天行收掉了酒桶，感觉这一波有点炸，稍微住了泥塔，苏林 vs RW， 看这 AD 好像不是吧，这里辅助是小凤凰的二队的泰坦，对吧，应该不是训练赛，就是大家打完训练赛之后一起进游戏，然后就排到了一起，这话往后打慢慢的就有点跟不上伤害了，不过现在的话18分钟的劫持还是很强势的啊，卡莎这边飞了过来，直接先杀这个泰坦啊，问题不大，这里一个33Q 闪，但是距离不够，再一个 EQ 收掉了这个奥拉夫，我没砍到，我真的没刷过手机，看一下英雄池，我 ID 的英雄池估计都差不多，这看了估计也意义不大，可能就是随意借的一个号，对吧，打打训练赛，别把训练赛这几个字打出来，好的，苏宁五黑，谢谢泽泽的订阅，谢谢你的订阅，谢谢。海带现在 OB 看不到打了几个小龙和小龙属性吗？你这个问题就问对人了，我跟你说，我就知道怎么看，很多大主播都不知道怎么看，我之前也不知道，风龙一条火龙，然后蓝色方这边一条龙都没有，我们要看一眼 DF 键，什么 DF 键，这里抓到了，烧分这个打野是绝对妥妥的没毛病的，这个卡莎暂时不知道是谁，428的一个战绩，有没有可能是杰克？点一下卡莎，看一下卡莎的技能点是吧？五级 Q， 两级 W。看一下卡莎的 DF 摆放的位置是吧，这看位置的话也只能拆个55开啊，对吧，不是 D 就是 F， 地闪也说明不了什么，地闪就是再增加了一丝可能性，
这边点进去了一个建模，走位，一个小走位扭一下这个 Q 技能，这里铁男被包围了，四人围殴。谢谢默默的十个荧光棒，谢谢，非常感谢，爱你哟。这把游戏结束了，这是一场自定义，并不是排位。谢谢偶尔有点甜的订阅，谢谢你的订阅，谢谢。